朋友们好，欢迎大家光临我的频道，欢迎新朋友订阅，老朋友留言点赞。今天出门有事回来晚了啊，这个奖励金发了好久了还没领。今天还是讲26号接我矿。今天是3月6号。我还是先把这个奖励收了吧，好吧。今天我挨个收，先收这个。这个没有，这个有。这个是6.47 USDC 6.47，今天比昨天还多一些，为什么？是吧？昨天才6.43，这个是 USDC 嘛，是吧？是不是有人退出去了，是吧？里边池子里边的数量减少了，有可能，因为形形色色的人都有嘛，是吧？有人进有人出，这都是正常的这个市场现象。有人入夜去赶考，有人辞官归故里，市场正常现象。好，这个连了啊，再连下一个，下一个就是这个线头的 Atom， 这是8.71，也应当比昨天多一点，8.71是吧？也许项目方调整了，因为项目方有调整，他有调整的权利，现在还没变成道组织，也许是有人解质押，也许是项目方对里边的对里边奖励的各个池子进行重新分配，都有可能，是吧？还有2个数据没看，还有这个数据1684，这个应当是在Atom 1684，的确这个无偿损失很大，是吧？我们也看得出来，8.71这个该领了。但因为它前面高奖励，我们相当于已经把成本收回去了，所以它无偿损失再损失都无所谓。还是把这个刚才那个数据还没取，这个数据1349，这就是无偿损失，看得出来吗？最开始投进来的是1990块钱，2000块钱嘛，是吧？现在变成了1349块钱了，这就是由于先头币价的下降造成的这个 LP 价值的减少。但这个不怕，因为我们在这边已经把单边的价值金收回去了，怎么降反正都是白捡的白赚的，无所谓，好吧？这是这2个数据已经收了，好吧？我们再看另一边的，再看这个 USDC 这边我还有一个池子，这个池子是这个 Osmo， 这个是6.20，跟昨天一样，6.20是吧？好，这个直接取就行了。这个价值变化不大，这是投进去的是6000，现在5700，正常是吧？是由于里边的 Osmo 的价格这阵下降了造成的，但是这2个都是稳定的一塌糊涂，不用担心。相当损失了5%不到无偿损失，这只是账面上的损失啊。相当于浮亏，你没有兑现的事只是个账面的，这都无所谓，反正这2个币跷跷板谁多点谁少点无所谓，是吧？好，然后再把这个单币的给它领回去，74.61，好，95.99。然后这2个今天币价降得有点狠，是吧？当然一开始在领奖励前肯定没这么狠，现在因为领到奖励过后有人卖了6.78，那就取这个值吧，应当是在7以上，现在是不一样的。好，然后呢，今天把这个数据引下来。
这个数据没下来，它那个就不对，我这个数据先整下来。好，今天为什么会这样啊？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这个数据还没下来，这个数据还没下来，我试试。这个数据在这儿，这个是这个，这个不是 claim 了吗？怎么还在这儿？这是1924.8，要手工算一下。好，再过来重新算。1924.8乘以一个6.78，等于不对，1924.8乘以6.78， 13050。这个位置是13050，对吧？好，这样就正常了，是吧？现在平均的日收益率是2.2%，还是很高的啊，每天有2.2%。然后按照出投入的收益率还在12%，是吧？这所有的数据都很正常。所以今天这个币呢，就暂时就不卖了，不卖了是想干什么呢？把这个就暂时去掉它，是吧？这个暂时去掉它。去掉它，就这个95.99， 95.99了，因为有这4个新池子，我到底参没参与，我现在还没决定，是吧？现在这里边有4个新池子，我要一直到明天上午吧，明儿中午一直看到这2个池子，它现在收益率还挺高的，还在5000多、4000多，是吧？看明天如果降到3000以下了，我就不参与了。如果在3000以上，我就再弄点币进去参与一下，不管多多少少都参与一下。看吧，继续观察。反正现在还在继续有人朝里面投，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明天这2个池子就发奖励了，是吧？我这是6号，其实要按 UTC 已经7号了。所以明天到底投多少？是吧？我现在有90多个币，是吧？99多这个币全部投进去，还是只投一部分？那就明天看情况决定。今天就不决定了。这个币呢，暂时就放在这儿，暂时还在这个 Airball 这里边的，是吧 ？refresh 一下。对，这儿有96.01，怎么跟那个不一样？有哪个没有领取？有95.99、96.01，那就是手算的误差，跟那个小数点后面等于说没有四舍五入，是吧？其实96.01，算了，就这样了，跟95.99没差别，是吧？96.01，这个96.01，明天等于说到底我怎么处理，那就明天再分析。因为现在那4个池子呢，我们再看一下4个池子啊，这2个池子已经看过了。4个池，这两个池的这个头框，相当于我明天抢不抢这2个头框，明天再决定，是吧？它在3000以上，我就整点币进去；3000以下，我可能少整一点，也许不整，好吧？这是这2个池子，另外2个池子我可能就不怎么参与了。另外2个池子呢，看今天你看，今天已经被打压到600-700了，我再参与就没什么意思了，我就不跟大家抢，是吧？大家等于说，因为这里面风险小嘛，是吧？基本上属于没有风险，是吧？或者风险率只有5%、10%，就在币圈里面来算，就算是完全没有风险的池子，我就不跟大家抢了。我主要是来整这两个风险大一些的池子，是吧？
风险大些池子的几方面，一个是风险大，另一方面就是大家手上的线头少，所以填充这个池子填充的慢，是吧？我如果它在3000以上，我投进来过后，说不定1个多星期才会降到这个程度，在这里面还能够2000以上，还能整好久的，是吧？还能整起码5天、7天、8天都有可能。那关键是今天看今天大家领了过后，参与的人等于说多不多，踊不踊跃，是吧？要踊跃了，把这个整下去我就算了。今天今天因为回来晚还有别的事情，别的事情就不啰嗦了，是吧？主要给大家讲了一下今天币价降的稍微比前2天滑动的狠一点，然后这2个池子的填充，那个没有风险的两个新池子基本上就被填充的差不多了，这2个有风险的，容易出现 LP 损失的，就填充的慢一些，是吧？我参不参与明天再说，所以今天就讲了这些内容，好吧？谢谢大家，再见。